有可能会转为被告，会不会有这个担心？我自己是完全不担心，我自己是完全不担心。因为我最终有点充满热情的，对，那当然也因为这样子，我就有点受伤这样子。但我觉得金钱上的损失其次，是可能我的名誉，或者是说我对于这个对于这块新的产业的热情，我会觉得比较让我难过啊。陈零九代言 JPEG 改列被告，经纪人即发声，工作正常进行。尖叫声邀请陈零九。合体叮当飙唱经典拿手歌，事隔不到一周，先前代言的香港加密货币 JPEX 现在也确定从证人转列被告。因为我最终有点充满热情的，对，那当然也因为这样子，我就有点受伤这样子。但我觉得金钱上的损失其次，是可能我的名誉，或者是说我对于这个对于这块新的产业的热情，我会觉得比较让我难过啊。其实我自己投资在这个平台里面的也超过了这个代言费了，我大概损失了资产的15%。北检八号指挥调查局、台北市调查处兵分九路搜索，传唤平台台湾首席合伙人张东颖等四人到案。讯后，张东颖讲师施宇声押禁见，原本是证人身份的陈零九也改列被告。其实我在两个礼拜前，我就去调查局，还有地检署去配合，用证人的身份去配合说明这整个事件。那我自己在这整个事件里面呢，就是负责代言的部分这样子而已。据悉，陈零九改列被告的最大原因，正是有台湾的投资人因相信陈零九的代言，最后血本无归，因此对他提出告诉。对此，经纪人也紧急回应。九的 CP 也将在11月25号联合公诞，希望零九的心情不要大受影响啊！你受伤的思念，跌倒爬起来向前，永远别怕睁开眼，到故事尽头我不会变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林佑馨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何一佩。三立严选，熊猫帅。三立严选，最划算。记得来看我双十一，一定要锁定三立严选。